不管如何，我们知道鼎鑫集团前董事长现在成了阶下囚了。那么昨天律师首次前往彰化看守所来探视，低调的把家人交给他的钱还有物品寄送给魏应冲，而且我们刚刚提到了，现在律师呢就跟魏应冲呢在严拟可能要提出抗告。魏应冲的委任律师上午不到九点就出现在彰化看守所，准备探视魏应冲。律师除了带来家属转交的几本佛教类书籍，最重要的是要跟魏应冲严拟提出抗告。书中内容让他看过以后，再来提，哎，请我们要他多注意身体的健康，哎，那家里都会支持他这样子。对于抗告书的内容，律师没有透露，而家属甚至在没有惊动媒体的情况下，低调地把钱和物品寄送给魏应冲。不过所方规定，收容人每天最多零用金限额是200元。只能买豆干、饮料和薯条等几十块钱的零食。警方和地检署下午也带录音器材进到看守所，可能在看守所内就鼎鑫案提讯魏应冲。鼎鑫跟大幸福公司之间是一个交易的行为，至于留下部分呢，也会再去做厘清。我来告了，我走了，好了，好了，好了。而在押的鼎鑫代理董事长陈茂佳，下午也跟其他案件的收容人一起被借题应讯。检方掌握鼎鑫自制的油品检验报告，里头显示越南厂商收购的6家油品都不适合食用，但魏应冲仍然决定要禁油。对于魏应冲最晚星期三提出抗告，检方也准备好魏应冲的充分罪证来因应。记者中部综合报道。